一瓶小酒。哎呀，这雨下的真冷啊！啊，今天不往远走了，下雨呢。到对面去，对面有一家快餐，看看怎么样。真冷啊！哎呀，这大包子多少钱一个？5块钱一个。啊。还有啥呀？这是啥呀？这个是香菜。卷那个吃的。给我来一个这玩意儿呗。啊。哎呀，这吃的不少啊。我在这吃。这啥呀？我来胡辣汤啊。我没辣酱啊，没辣酱啊，我没辣酱。再来个鸡蛋。鸡蛋里边卷的油。啊，那里边可以卷的油。啊，这个哈。对。啊，不错。哎，今天尝尝这个胡辣汤，这个就厉害了，这个是豆腐皮里卷油条，他说还有鸡蛋里边，这家伙一会儿尝尝，该吃了。哎呀，先尝尝这个。这一个这玩意儿几块钱呢？啊？这玩意儿几块钱？那里4块。啊，这个4块哈。啊。这一碗汤呢？1碗汤3块。啊，真便宜。现在都卷的都4块5块的。啊。我们是卷的几块。啊，都行，不贵。又是路易大区，今天换一种，这小酒8两8两的。哎呀哈，完蛋了！好，转轴了。8两8两的啊，冰镇的。哎呀，46度，咱尝尝这胡辣汤。这个比较粘稠啊。哎呀，你来点，加点辣。很好。不错。不错。
啥都有，有鸡蛋，有油条。哎，真是。哇，热乎了！真挺好吃的这玩意儿。一会儿给三轮带回去一个，让他尝尝这玩意儿，好吃。2两半，厉害呀！来一口。
看见。